飞行半小时后便坠毁，坠机后熊熊燃烧。俄罗斯当地时间8月23日傍晚，一架从莫斯科飞往圣彼得堡的私人飞机在特维尔州库任基诺坠毁，机上10人全部遇难，其中包括俄私营军事实体瓦格纳组织创始人叶夫根尼·普里戈任。这份由俄罗斯联邦航空运输署发布的遇难者名单显示，失事飞机上的人员包括瓦格纳集团的几乎所有高层领导。事故是怎么发生的？让我们回到事发的瞬间。这是飞机从天上坠落的那一刻，它完全失去控制，一直处于360度旋转的急速状态，几乎垂直坠落。它正在燃烧，伴随灰色浓烟。还有一道疑似是飞机机翼的零件紧随飞机坠落。而后，警方在坠机地点2公里处发现了飞机残骸。有目击者在飞机坠毁前听到了2声巨响。现在，让我们回到飞机坠毁前的50分钟。我们根据飞行追踪网站提供的数据，模拟飞机的第一视角，还原了这架编号为 RA02795 的飞机的坠落过程。莫斯科当地时间8月23日17时54分，普里戈任乘坐的这架私人飞机从莫斯科谢列梅捷沃机场起飞，飞往圣彼得堡。飞行追踪网站 Flight Radar 24表示，18点11分，这架飞机停止传输位置数据，可能是由于该地区的干扰，但这架飞机在接下来的9分钟内继续传输其他数据。此时，它在8534.4米的高度稳定下来，并进行了一些轻微的高度变化。18时19分，最后1分钟的可用数据显示，飞机的爬升和下降不稳定，一度爬升到9144米以上。在高度数据传输停止之前，飞机的下降速度接近每分钟2438.4米。18时40分左右，飞机坠毁在特维尔州西北部一个名为库仁基诺的村庄附近。据外媒报道，坠机现场发现了普里戈任的手机。普里戈任的尸体已被初步确认，但 DNA 分析仍在进行中。根据 Flight Radar 24显示的画面，所属于普里戈任的另一架飞机在失事飞机后起飞，但后来在莫斯科上空掉头返回机场，随即紧急降落。根据初步信息，失事飞机属于 MNT Aero 有限责任公司，该公司注册地址为莫斯科，主要从事商业运输服务。俄联邦航空运输署表示，已成立专门委员会对事故展开调查。俄罗斯侦察委员会也已对飞机失事刑事立案并展开调查。2023年6月，普里戈任曾发动一场俄方所称的武装叛乱，试图进军莫斯科，但最终在白俄罗斯的斡旋下撤军。事故发生前2日，普里戈任最后一次现身视频，自曝身处非洲。